叽里呱啦经理，根本也做多懂事哦。这句话的意思就是你今天穿的很少哎。我才想问你嘞，你怎么穿这么多啊？穿着一件外套，手里还拿一件外套。我怎么知道啊？我出门的时候还刮大风，很冷哎，结果来到森林就变得好像有点热啊。对耶，我今天要出门的时候风也是很大呢。亚种甜食，一哈诶，爱做长秋；一哈诶，爱做短秋，懂得你脑。阿迪古，可以说慢一点吗？哦，我刚刚说的意思就是，亚种甜食就是这种天气，一哈诶，爱做长秋；一哈诶，爱做短秋，就是一下要穿长袖，一下要穿短袖，懂得你脑，就是很讨厌的意思啦。对了，哆瑞咪精灵怎么还没来啊？待会哆瑞咪精灵来的时候，你就可以问他，吃到紧不腻该甜死用哎。这句话的意思就是，你觉得今天的天气怎么样？还有啊，你还可以再跟他说，黑后甜，雾影甜，喊黑拢易甜，意思就是晴天还是阴天？还是下雨天。Sorry， 我来了。你们两个怎么一个穿这么多，一个穿那么少？哆瑞咪精灵，我们是想要问你，你知道根本应该甜死用呢？黑后甜，雾影甜，喊黑落一甜。我才刚来就想考我客家话哈，我不知道什么意思。是阿迪古刚才教我们的啦，我们是想要问你啊，觉得今天天气怎么样？是晴天、阴天还是雨天呢？我觉得是晴天呢，只是有时候有风吹来的时候会有一点冷冷的。那你今天出门的时候选衣服有选很久吗？没有啊。你又没有选很多衣服，你衣服也没有换，为什么还可以迟到啊？时间已经这么晚了，我们赶快去精灵城吧。小不点历险记快开始了啦，快点。叽里呱啦，那你下一次就早一点嘛。好，你要改掉迟到的坏习惯。好，我知道了，不小心赖床了嘛，走，快点来了，很好看，快点。根本也做多懂事，意思就是你今天穿的很少。亚种甜食，一哈的爱做长秋，一哈的爱做短秋，懂得你脑，意思就是这种天气一下子要穿长袖，一下子要穿短袖，很讨厌。你知道根本应该甜死用哎，这句话的意思就是你觉得今天的天气如何？黑后甜。雾影甜，喊黑落一甜，意思就是晴天、阴天还是下雨天？今天教各位的课语有没有都学会了？学会了，喊腔哦！天马奈黑你的个小面个小面有一天马萨跳跳点墨子点墨子不阴天就冲黑云里给把他好天掉下一层高当快乐当快乐有一天冬都跳舞一模一模浮阴天不太提早的飞飞机
讲么讲？好天忙奈何，你的吉祥面，吉祥面。有一天马萨偷偷变么子，变么子。乌阴天，就冲来云里给把爱。